哎呦我的妈！
你干嘛？给我摇上去！啊！我的车，我为什么要听你的？给我摇上去！给我摇上去！我就不摇。摇上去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！哎我操！现在这娘们都这么疯狂吗？都？吓死宝宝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哈，这个跟我妈媳妇呢？男人呢都得替女人多干点活，洗衣服、做饭。能帮上就得帮上，得多干点。爸，你真是个好男人，真棒！你闭上眼睛，我送你个礼物。送我啥礼物？还用闭上眼睛啊？爸，你闭上眼睛就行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，这东西得得很，送啥礼物啊？